这群凌霄三兄弟还有什么是不敢说的吗？在一场直播连线上，路虎说起筹备中的团综形式。我们要做团综的话，大家想看什么样的节目形式？还有人说让我们打架啊，打架对苏醒有经验啊。你们操！救命啊！我现在满脑子都是张继官的门了，可能是和这群兄弟玩太多了，苏醒还很会自嘲。我平时就看个球啊，写个媒体啊，砸个电视啊，也没什么别的本事。这只有不能播的，没有你们不敢说的。节目上被问到在就业男团里最糊的人是谁，他们都要抢一轮。谁是你们当中最糊的人？你用雪落下的声音，你出来干什么？ What the fuck?第一个出来的是路虎，看到小醒出来了，然后他就想躲回去，已经来不及了。自愧不如。我有一个清醒的认知，但是我发现还不够清醒。我连最糊都有人抢。果然只有苏醒受伤的时间达成了。当然，除了路虎和苏醒，其他兄弟对于自己糊的这个事实是有清晰的认知。这有什么？你不是不可能过。我的歌上次过了，我这次想试一试。就一百。你的歌，我的，我的什么？嘉宾，钻戒缓缓带进你的无名之力。跑掉了吧？你还在意这些？苏醒唯一一首参与的红的歌，北京欢迎你。他那句谁他那句不知道。哇，这么好的词，这一看肯定就是一个才子写的。算了，过。他已经非常坦诚的，就是接受自己，就是歌实在是不红这件事情。入团中时，张远萌这六支兄弟总是都没睡觉。帅哥，你也是说梦话的哈。我就说什么？有毛病。当时不对。呼噜最响的就一个虎子，我录了，他真的有，我看一下，苏醒打呼，路虎打呼，王铮亮打呼，路虎打呼二。就算手机内存不足，也不会删掉兄弟们的黑历史。但俗话说，安全的时候兄弟是最危险的，危险的时候兄弟就是保护伞。在2010年，俞灏明拍戏遇上爆炸，烧伤面积大，面部几乎全毁。0713这群兄弟都揪心不已。看到网上拍的很不清楚的照片之后，你就愈发的担心。第一次见的时候，我整个人就傻掉了，然后自己在那边哭了好久，整个晚上我都没说话。张杰第一个赶到医院，应该是最先见的应该是杰哥吧？对，那个时候是他在很严重的时候，然后到医院去见到他的。对，俞灏明离开北京后，租房的东西都在张杰家保管。那个时候不是离开北京了，然后他的东西是放在我们家的那个就是换衣间的，里面都是浩明的东西。零七快男合体那一年，每一个都为俞灏明的重生而泪目。当年路虎没工作的时候，这群好兄弟都会想办法搭把手，能提些旧皮鞋。这帮哥们儿真是发小，每个人帮你的方法都是伸把手。我最难的时候，魏晨直接拿着现金说你别着急还，大哥直接给我接了个商演打包的。然后我发唱片的时候，当时卖不出去，杰哥张杰他买了一箱专辑。我最不好的时候，我做电台，他来了，生哥来了，艾伦来了。你别把一些善意往外推，其实我就是带着这几年就慢慢的就哎好起来了。对于兄弟情谊，苏醒爸爸比赛后曾和他们说过一番话。过去是选手，甚至有些时候是竞争的一种对手。现在呢是巡演开始是战友，将来永远是朋友。他们也做到了在低谷时陪伴，一起努力追梦。他有一次快要放弃了，给我打了个电话。我当时拿着我的笔记本电脑，我的吉他，我把它堵在家里了。今天晚上就给你做两首 demo， 你不能不干。就是你发现身边一旦有人不坚持了，你很快你就坚持不住了。这个歌的 demo 还在我那个电脑里。其实我现在做很多流量歌曲的时候，老会想到大家。这个时代难道真不需要我们这种声音了吗？就是我觉得我们那一届大家每个人都非常努力。我知道虎子是怎么挺过那段最难过的，吃饭可能都有点问题。那虎子当时说我一定要做歌手，一定要拍一个自己的演唱会。月薪发了一张专辑，品质极其高，自己自费做的，没有怂人。我们没有一个怂人，我们几乎每一个人都经历过坎坷，都走过很多很多弯路。但是有一个不变的真理，就是条条大路通罗马，你等的只是一个机会而已。不得不说，零七快男的感情要比外界想象的要好很多呢。